大家可能都有这样子的经验，就是生病然后喉咙很痛的时候，你打开嘴巴，你会发现你软腭的末端有悬掉一小块的肌肉，然后非常的红肿发炎。这个组织呢叫做悬雍垂。悬雍垂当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呢，因为地心引力的关系，它会往后掉下来，那会盖住一部分的呼吸道。如果说这个人他本身又因为肥胖或者是下巴后缩等因素，造成本来的呼吸道就比较狭窄，那因为睡觉的时候姿势的关系，悬雍垂又会盖住一部分的呼吸的通道，所以会造成他的呼吸道更狭窄。那鼻腔的气体在进入我们的呼吸道的时候呢，就会不断的拍打震动这一块悬雍垂，这就是造成睡觉时打鼾的原因。